回来了。你觉得我还有脸在他们家待吗？我这么做，真的是为了你。为了我？我发现你真是……我不跟你吵了。如果你真的为我好，明天你上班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安哥哥请回来。让他心寒的是王建明。遗嘱是不是你拿出来的？是不是？那好，我现在告诉你，被你奉作神明的安哥哥，自从来到上海之后，他就一直在搜集对我所有不利的材料，然后他拿着这些东西来威胁我，就是想让我把董事长的位置让给他。什么材料？你说清楚。你已经在做生意了，你也应该明白，像安盛集团这样大的公司，不可能没有任何的疏漏，不可能所有的账目都是清清楚楚的。我把他请了回来，坐上了这个位置，他现在这么对我，你觉得他做得对吗？不可能。你说的话我一个字都不相信。安哥哥他不可能是这样的人。我知道，你肯定会站在他那一边的。我也知道，我说什么你也不会信，我也没有办法说服你。现在我只想提醒你，人心难测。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了，我也希望你能够好好的保护你自己。你别说这些有的没的，行吗？妈，我们得相信安哥哥。你答应我好吗？明天上班第一件事，你给安哥哥打电话，你想办法，你请他回来吧。我真的累了，我想休息去了。你不答应我，以后我不回这个家了。起来啦！你要出去？我去上班。今天你在家好好休息，我会早点回来的。如果要出门的话，记得给我发个信息。上班？也许你认为我应该和你共进退，但是我觉得我不应该被他们吓跑。我要回安盛，为你争取公道。公道不公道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已经不在乎了。我在乎。王简落水是意外，这不符合遗嘱里的条件，他们不能因为这个把你赶出安盛。我怎么样都无所谓，现在最危险的是你，他们一定会想办法针对你的。我不怕。我怕。我不想再让你受到伤害。相信我，我能行。而且我不是一个人，我还有丛姐、赵祥庆和天宇，我还有这个，他会一直陪着我的。进来，王总，我查过了，
那2套房子是3月份开始出售的，同时挂牌出售的还有其他2套，已经成交了。卖房子？哦，对了，琪琪小姐经纪人刚给我打电话，说是她今天有个通告没有去，也没有和人家打招呼。资方那边现在很不开心，可能需要您出面斡旋一下。我也没有联络到她，你去她家里看一看吧。是。必须把他找出来，他是演员，最喜欢抛头露面了。连个人都找不到，你们还能干什么？就这样。你在给谁打电话？啊，没什么，公司的事儿，一群废物，不知道怎么做事情的。王总，我去琪琪小姐家看了，她不在家。保安说她昨天半夜就拎着行李箱走了，也不知道去哪儿了。要是你知道王姐是被人害成这样的，那你会怎么办？我弄死他！这是那天你开的车，有人为破坏的痕迹。这车是琪琪的，不是我的。有人算到你一定会坐这辆车。如果你出事儿，最大的受益者会是谁？张亚楠选择连夜召开董事会，把你爸的遗嘱都拿出来了。你觉得他什么居心啊？让你们兄弟反目成仇。撵走王居安，你就是下一个。不要被人当天使了还浑然不知。那2套房子是3月份开始出售的，同时挂牌出售的还有其他2套，已经成交了。赌博，居然输了那么多。人啊，往往得得到教训，才能够让他呀长点记性。卖房子？哥，难道是？这是朱师傅让人送来的黑皮馄饨。听说啊，这是他徒弟包的，让我们尝尝过不过关。快点吃，趁热。卖相看着还像点样啊！徒弟可以出师了，那可太好了，朱师傅这下可以退休了。你不提我还忘呢，我还有家馄饨店呢，我就应该去学个厨子，包个什么黑皮馄饨的也挺好。你真的打算离开安盛啊？这1期改造刚刚完成，2期正在兴建，你自己的努力都还没有看到成果，现在离开，你甘心吗？那有什么不甘心的呀？你想啊，如果我不是王建明的儿子，我能做到安盛总裁的位置吗？就算你们2个是收养的关系，不管从法律上还是感情上来说，你都是他的儿子。而且，哎，思睿，怎么了？不欢迎？没有，请进。啊，吃饭呢，这么香啊！这煮的什么呀？给我来一个。我给你煮一碗吧。好。让你吃了吗？真拿自己不当外人啊！是有人了。被派来传话了。非要他派我来吗？我就不能来看看我哥吗？
还认我这个哥呢？我有说是他派你来的吗？在没有任何证据证明你谋害王简之前，你当然是我哥了。证据？你和张亚楠把我赶出安盛的时候，拿什么证据了吗？话可不能这么说啊！张亚楠那天把遗嘱拿出来的时候，事先我可不知道。少废话，没什么跟你说。哎，哥，你在上海和巴黎的房子是在出售吗？跟你有关吗？如果是为了帮我还债，就跟我有关了。你想多了吧？你是安盛的总裁，是王建明的亲儿子，用得着我这个外人帮你还债吗？那就这臭脾气。看来你心里依然有你哥啊。我们之间啊，打打闹闹20几年了。你做见证啊，今天是我主动向他来求和的，下次可得他来找我了。苏沫，琪琪失踪了。啊？王简出事那天，他就在会所。我觉得这事儿很奇怪，而且那个姓汤的也躲起来了，这里面一定另有隐情。王简落水这个事儿，没这么简单。琪琪，王思薇的那个女朋友，小明星。可是他跟王简有什么关系啊？对啊，哎，他们俩基本上没什么交集啊。那天那个琪琪也在会所，后来就失踪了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姓汤的经理现在也找不到了。我怀疑我跟老王的视频就是他给上传的。难道这事儿还跟上纯有关系啊？那要找到琪琪和姓汤的才知道。这事交给我，交给你。我想想办法，只要他们不离开上海，一定有办法救出来的。现在连王思薇都找不到他们，我估计肯定已经不在上海了。王总怎么样了？我们都想去看看他，但是又怕打扰他。他这2天呢，情绪很低落，也不爱说话。我觉得你们还是过2天再去吧。老王真惨。你说，亲生父亲突然间就变成了养父，一个弟弟昏迷不醒，另外一个弟弟，那算是个什么弟弟啊？啊！王思薇这个人呢，容易冲动，也容易犯迷糊，但他本质不坏。我觉得老王以后啊，和他还是能和好的。就是不知道，王简什么时候能够醒过来。进来。董事长，您要的茶泡好了。王居安现在怎么样了？他很好，谢谢董事长关心。但你们俩呢？我们2个当然也很好。男人事业受挫，脾气就会变得很坏。以前在公司有那么多人听他的，现在只有你陪在他身边了，你的日子应该不好过。王居安这个人又霸道又傲慢的，没有了安盛总裁的光环，我真不明白，你到底爱他什么？我理解他，也信任他，所以我爱他。董事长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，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辛耀恩那边死人了。马总，你放心，我已经和施工方的陈经理一起到工地了，我一定会仔细调查情况，向您汇报。好的，懂了。
苏助理，你也来了？对，董事长让我过来了解一下情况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施工方的陈志毅，陈经理，这是我们董事长助理苏沫。你好，我是苏沫。你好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就在那里，那个工人正在休息，被上面吊的墙外石砖砸到头，还没到医院就咽气儿了。这好端端的石砖为什么掉下来？不会是工程质量问题吧？不是，墙砖还没贴完呢，正在施工啊，这就是个意外。这应该算是安全事故吧？对，我们正在向上通报，而且已经全面停工整顿了。这么大的事情一定要调查清楚，不能糊弄。以后一定要把所有的安全隐患全部排查完，才能开工。是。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你还嫌安盛集团的麻烦事儿不够多吗？怪我干什么？石头又不是我扔下去的，我也不想啊。当然怪你了，星月湾你是主要负责人，出了事情你就要负责。你说说吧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赔偿吗？赔钱，说得轻巧。死的是什么人？叫杜玉年，是个焊工，安徽人，在老家有个姑娘，现在正在赶来的路上，估计差不多快到了。他女儿多大了？电话里面听应该也就是20多岁吧。那还好，如果是7、8岁的小姑娘，就麻烦了。苏沫，你是安徽的？是。那好，这件事情你去办。董事长，这事儿小苏去恐怕不太合适，她太年轻了，万一被对方讹上怎么办？怎么不行呢？他们2个人是同乡，又是同龄人，沟通起来比较方便。而且，他是代表我，也表达了我们安盛集团的诚意。小苏，既然董事长发话了，你就去吧。有一点必须记住啊，他们都是山里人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你呀，去了之后，先要用气势压住他们，要不然的话，他们会狮子大开口。徐总，我们和人家还没有碰过面，就这样恶意揣测，不好吧？这不是揣测，是经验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小苏，你去办吧。那我们可以给多少赔偿款？说你没有经验吗？这种事情，你让他们先提条件，你什么也不要答应，回来汇报就行。好，知道了，我这就去。那看来，现在没有我什么事儿了吧？有事情二位随时给我打电话，没事别吵我了。董事长，没有了王居安这个靠山，苏沫还是那么嚣张，你觉得这个事儿他能办好吗？办不好就辞职。安盛从来不养闲人。那像从容那些跟他走得那么近的人，那就要看他们的表现了。现在已经有很多人在说我冷血了，不能再落下任何的口实。所以要记住，无论做什么事情，都要师出有名。知道。我爸他太可怜了，一直为家里人奔波，从没有享过一天的福。节哀顺变。你知道我最难过的是什么吗？身为女儿，我都没有来得及孝顺他，他就……我一直想用我自己赚的钱给我爸买一双新皮鞋，可是我爷爷又有老年痴呆和糖尿病，我妈又有强直炎，我必须得照顾他们。我根本没有办法像正常人一样去工作，我只能抽点时间去打零工，可是也赚不了几个钱，还要给爷爷先买药。我爸
我爸他永远是被忽视的那一个，他默默地为家里承担了所有，结果就这么走了。以后我们一家人怎么办呀？怎么办呀？我知道，什么都不能挽回失去的亲人，但是安盛会提供抚恤金，你们家人未来的生活应该不是问题。谢谢你，苏姐姐。如果我现在问能给多少钱，会不会显得我太冷血了呀？当然不会，这个事情我正好也想和你商量一下，你觉得多少合适呢？我也不知道。我听他们说，我们隔壁镇上也有个男的死在上海了，人家给赔了200万呢。200万？会不会太多了呀？可是我爷爷又要终身服药，还要人照顾，我妈妈还要做手术，我实在没有办法了呀。你放心，这个事情我会帮你去争取的。真的？我不会骗人的，相信我。苏姐姐，你真的是太好了，谢谢你。你要保重自己啊。200万，你看，怎么样？让我说着了吧？狮子大开口，200万。赔偿金是有国家标准的，今年也就138万吧。你回去告诉他们，安盛是正规公司，按国家标准来。如果董事长想按照国家标准来的话，就不会派我去了。所以啊，小苏你就不用去了，这个事情交给律师团处理就好了。既然派我去处理这件事情，我就要负责到底。按照国家标准是赔偿最低金额，一般公司呢都会逐情增加。安盛作为行业标杆，我觉得在处理这种问题上，应该多点人情味儿。人情味儿也不值那么多钱呢。行，就给他加点味儿，凑个整数，140万。翁总，你觉得呢？我没有什么意见，看董事长的想法。董事长，杜玉年是家里唯一的劳动力，他的父亲和妻子常年卧病在床，女儿呢就只能偶尔接点散活，也没办法长期工作。他们家的情况已经很糟糕了，现在老杜又去世了。套路全是套路，讲故事卖惨。安盛不是慈善机构。毕竟是我们的安全措施出了问题才造成惨剧的。话可不能这么说，我们一直按照标准来的，谁敢不遵守安全管理制度呢？总之是出了人命，这件事情如果闹大，对公司肯定不利。苏沫，你到底站在谁的立场上？我是站在公平和公正的立场上面。错，你应该首先考虑的是公司的利益。难道说为了公司的利益就可以罔顾别人的性命吗？够了，别吵了。这件事情既然交给小苏去办，就要相信他的判断，就答应他吧。小苏，你再去一趟，这件事情一定要一次性解决干净，不能留任何的尾巴。是。我要的200万，你们答应了吗？放心，董事长已经点头了。现在法务呢正在起草协议，到时候你把字签了，钱就可以给你了。可是我昨天晚上想了又想啊，我觉得200万还是太少了。我爸这一大活人就这么没了，我觉得你们怎么样也得赔1000万吧。1000万，安盛是不可能答应的。1000万太多，那我减一半总行了吧？减一半那也是500呀，这200万还是我好不容易给你争取下来的，你现实一点好不好？最大的现实就是我需要钱，爷爷跟妈妈的病都需要钱，我也得生活呀。这200万生活已经足够了。是在小地方生活看病都够了，但是在上海这个大城市买房子多贵啊！其实你爸爸活着，你们也不可能在上海买房子啊。但是我爸他已经死了，他死了，难道我不应该利用好这个机会拿到钱，跟我妈过上好日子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发死人财？发死人财怎么了？我们家这个情况你也看到了，
我爸他生前那么窝囊，让我跟着他受穷，他死后还不让我们享福了？你的想法真的是太龌龊了。我龌龊？我只是要得到我应得的，难道我爸他白死了吗？你不要再提你爸了，你对你爸爸一点感情都没有。对，你说的对，感情值几个钱呀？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妈她根本就没有病。我准备拿了钱之后呢，跟我妈去国外旅游，买个 LV 什么的。我也想尝尝有钱人的日子是怎么过的。你简直就是个无耻的骗子！这种靠人命换来的钱，你们挥霍起来安心吗？苏沫，你是董事长助理，你现在说这话是代表你自己，还是代表安盛啊？我刚才说的只代表我自己，我也可以代表安盛回答你。你提的要求，我们不能答应。你。什么事儿这么开心啊？没什么。我今天刚好有空，一起去医院啊。今天不行，今天有重要的事。什么事儿比生儿子还重要？我就想知道我要的200万，你们答应了吗？安盛是不可能答应的。那我减一半总行了吧？你现实一点好不好？最大的现实就是我需要钱，爷爷跟妈妈的病都需要钱，我也得生活呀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发死人财？你的想法真的是太龌龊了。我龌龊？我只是要得到我应得的，难道我爸他白死了吗？你简直就是个无耻的骗子！这种靠人命换来的钱，你们挥霍起来安心吗？苏沫，你是董事长助理，你现在说这话是代表你自己，还是代表安盛啊？我刚才说的只代表我自己，我也可以代表安盛回答你。你提的要求，我们不能答应。苏沫，我想先确认一下，这个录音里的声音是你的吗？这声音是我的，但是这个录音是经过剪辑的。哦，那侮辱死者家属，确有其事了。这是因为有前因后果。小杜，尚纯，是你叫他这样说的对吗？是你让他去录音，是你在背后搞鬼，对不对？哎，话可不能乱说啊！是你们拒绝了人家的合理要求，人家才找到我的。虽然说200万是有点多了，可是人家已经同意减半，连100万你们都不肯给，是不是有点过了？我拒绝的不是200万，是1000万。1000万，你有证据吗？你够了，不要再争了。尚总，开出你的条件吧。哎，张董就是张董，说话做事情就是清楚。很简单，我希望你们能够重启出售安盛的计划，配合我完成收购。不可能，尚总，你在想什么呢？你认为我们碰到这么点事儿，我们就会把安盛广场给卖了吗？才几天没见啊，我真的是要对你刮目相看了。可是你凭什么这么嚣张？就凭你背的那些债吗？尚总，这录音是被剪辑过的，没有人会为他买单。好啊，那我们发到网上，拭目以待喽。即使有人相信，这纯属我个人行为，与安盛无关。我很欣赏你的担当。有个东西希望你能看一下。不要再放了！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段视频要是发到网上去，你们猜大家会怎么评论啊？一个连大学证书都没拿到的女人，为了上位出卖色相，竟然顺利地当上了董事长的助理。这到底是她个人的原因呢，还是你们安盛高层管理风格向来如此？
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你们安盛丑闻一个接着一个，这样下去不好吧？还不都是你尚纯搞的鬼？张董，我觉得你们安盛一定有内幕。我知道你的胃口一直很大，但我没想到你对安盛广场有这么深的执念。在商言商嘛，出售安盛对你对我有利而无害。我希望张董能够慎重考虑。我给你们3天时间，只有3天。大哥，你来了。哎，怎么样了？好多了。那你们先聊，我就先出去了，有事喊我就行。谢谢。以后这种事儿让他们做就行了。如果人手不够，除了这些也做不了别的。哦，对了，有个好消息，王姐有了握拳反应，脚趾对刺激也很敏感。是吗？啊，你看看。王姐，你抓一抓我手。王姐，王姐，你抓一抓我手试试。他早上还有反应来着，医生说这些都是好兆头，他一定会醒过来的，他不会成为植物人。对，好兆头，好兆头。这都多亏了你，你一直在他耳朵边说话，他其实都听得到。王姐，你能听到我说话是不是？你要是能听到我说话，你就快点醒过来吧。王姐，快醒过来啊！老同学，给你听段有意思的录音。周生，你陪一下王姐啊。安生是不可能答应的，那我减一半总行了吧？你现实一点好不好？最大的现实就是我需要钱，爷爷跟妈妈的病都需要钱，我也得生活呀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发死人财？你什么意思？笑话吧啊！笑话吧！堂堂董事长的助理，做事情居然那么不小心啊！说出那样的话来了，说出那样的话还不算，还居然让人录了音。确实是我的失误，我会负责的。但我也是被别人陷害的，我一定要把真相讲出来。真相有什么真相？你有证据吗？没有证据，你说的再多，别人只会当你是在狡辩。我相信大家有辨别是非的能力。你那么看好大家，你那么做只会让双方吵来吵去，让事情没完没了。我教你个正确的公安办法啊，就是你一个人站出来，真诚地向死者家属道歉，然后把责任承担下来，事情就完了嘛。做错的地方我会道歉的，但如果明明是被别人陷害，为了平息事情而违心地向大家道歉，我做不到。你看，够了，徐总。小苏他已经知道错了，更何况这个事情没有爆出来，我们现在在吵什么呢？哎，录音是不是在尚存手里面？网上爆出来不是迟早的事儿吗？思维说的对，先别自乱阵脚，
咱们静观其变吧。行。老同学，才多久没见啊？憔悴不少啊。还是这么刻薄。谈谈正事儿吧。谈什么正事？我要的东西，你很清楚。凭一段录音，就想让安盛把安盛广场卖了，这可能吗？你说点现实的，我能办就帮你办了。对于张亚楠来说，一个助理不过是蝼蚁；可对于你王居安来说，这个女人的事儿比天还大。我说的没错吧？我现在不在安盛了，这种事儿我做不了主。正因为你不在安盛，做起事情来才不会束手束脚。为什么呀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张亚楠已经决定弃卒保帅，让苏沫来背这个锅。他用这么下作的手段，把你排挤出董事会，现在又对你的女人下手，你难道真的咽得下这口气啊？咽不下去也得咽呀。王建民的遗嘱是张亚楠最后的底牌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他是不会亮出来的。如今他已经走到了这一步，说明你已经对他造成了巨大的威胁。老同学，我很了解你，你是个聪明人。当初你在安盛搞这么大的动作，你早晚料到会触碰他的底线。我相信，你手里一定也握着他的把柄吧？我知道，安盛对你来说很重要，但是你仔细想一想，安盛是什么？那是王建民跟张亚楠的帝国。王建民到死了还在猜忌你、排挤你，给他那2个亲生儿子腾位置。张亚楠就更不用说了，他把你从国外调回来，挽救了安盛的危机。现在呢，兔死狗烹。他不光对你是这样，对你们3兄弟都是一样的。王简还在医院里边生死未卜吧？在这个时候，他一点恻隐之心都没有，反而对你们3兄弟痛下杀手。这样的人，真的值得你去这样维护他吗？老同学，难道你真的不想来一次痛快的反击？反正张亚楠是不会跟我交易的，可是你不一样，是你把安盛救活的，我相信你也可以亲手埋葬他。董事长，这事儿没什么难的，录音里不就苏沫一个人的声音吗？把它开了就完了。我已经找人去办了。你都干什么了？提前准备好公关稿，一旦录音爆出来，我们第一时间回应，尽量减少损失。你的回应就是让苏沫背锅，不行。为什么？你这么做，王居安会怎么想？嗨，我还管他怎么想？安盛现在已经跟他没关系了。你有没有脑子？越是没有关系，越是危险。你是怕他报复啊？当初他被赶出董事会的时候，连个屁都没放。为了一个苏沫，他会出头跟我们作对？哼，你太不了解他了。你这个人怎么这么老实啊？啊，你真以为你挖个坑我就能往下跳吗？啊？那安盛不只是张亚楠的，他也是王简和王思威的呀。
你说，我能出卖他们吗？可他们不是你的亲兄弟。兄弟讲的是感情，不是血缘。曾经咱俩也是兄弟。我再说一遍，独地板的事儿，真的跟我没有关系。只要你不再惦记安生，过去的恩恩怨怨，我都不追究。我不想听你说这些，你就给句痛快话吧，到底跟不跟我合作？不可能。如一场浮华盛宴，我们无路可回。时间就像掌心的水，留不住它余味，不停在这城市里进退，寻找自己的座位。多少人也一样如梦如醉，尝过崩溃的滋味，心才强大无畏，直到不安和疲惫都被我摧毁。如一场浮华盛宴，我们